台北市知名牛肉拉面店呢，石牌分店由于被爆料抹布水煮面，事后呢，业者也发出道歉声明，决定要暂时歇业来加强员工训练，但似乎还是没办法平息网友怒火，如今疑似还遭人恶搞。对此呢，这个老板是低调到派出所来提告，要捍卫清白。营业时间，一包包青菜和拉面还摆在桌上，甚至现场拉起封锁线。如今已经歇业的北投知名牛肉面分店，因为遭到外送员指控拿抹布脏水淋进煮面锅，事后反控外送员抹黑，直到行政去打脸后发出声明道歉，歇业加强内部员工教育训练。老板许志明坦诚是员工疏失，自己督导不周，也强调过去30多年从未有食安问题，但还是无法平息网友怒火，惨遭出征。不止 Google 地图名称被恶搞改成牛肉抹布水拉面店，网友更是灌爆一星负评，除了一面倒的恶心评价，还讽刺美味秘诀来自抹布。现在老板他自己在现在处理这些事情，这是店里的事情，他其实他也是很忙，然后东西留言是这个节骨眼，留言是越留言越说不清楚。当初就是这段红衣员工站在煮面区，拿着抹布擦拭台面，下一秒双手一拧，把抹布脏水哗啦哗啦下到锅中，惊人一幕全被等餐的外送员拍下，因此惹祸。外送三年了啦，第一次拍到店家有这样的行为了。今天就只是单纯站在消费者的立场，我自己都不敢吃这种东西。知名牛肉拉面从北投发迹，中山区也有分店，在饕客心目中口碑一直很好，没想到如今被目击工读生用抹布水煮面，也彻底让信誉扫地。记者综合报道。